因为一句诗爱上一座城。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愁眠。江苏苏州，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江苏南京，唯有牡丹真国色，花开时节动京城。河南洛阳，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。江西南昌，锦城丝管日纷纷，半入江风半入云。四川成都，渭城朝雨浥轻尘，客舍青青柳色新。陕西咸阳，四月荷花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。山东济南，春风得意马蹄疾，一日看尽长安花。陕西西安，羌笛何须怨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甘肃敦煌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西湖歌舞几时休。浙江杭州，昔人已乘黄鹤去，此地空余黄鹤楼。湖北武汉，何当共剪西窗烛，却话巴山夜雨时。重庆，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江苏扬州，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重庆奉节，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汪伦送我情。安徽泾县，飞流直下三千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。江西庐山，